打卡一家人在太原杏花岭区600每月的租房生活。今天呢，起了个大早就出去买菜，家里的冰箱呢本来就小，还经常空空如也。看来我想要个双开门大冰箱的愿望也是没必要实现了。孩子们睡的呢还没醒，给他们做个丰富的早餐吧。城南没有你，风雨诉悲情，花落过花开，容我一人听去释怀。人生的一曲情话，咋看电视？你那不累啊，姑娘？啊？两难，我们为何一别两宽？人生的一曲情话。这俩小不点估计能猜到我的饭是快熟了，他们也就醒了。今天做的这个饼呀，我不知道他叫它是葱花鸡蛋饼呢，还是西红柿鸡蛋饼呢？反正就是这么个饼吧，吃起来软软糯糯的。我姑娘说像极了披萨，挺好吃的。姐妹们有时间给孩子尝试的做做吧。